眼看着都疼的失误瞬间，大爷有点不禁夸：这60岁人，你看，你这有脸看，有脸看，看，你看这60岁人，你看，你看，我这二哥，你看，你看，看气势，看。小伙表演杂技，结果玩呢！小伙玩单杠耍酷，下秒出现意外了。玩砸了！声东击西，年轻人不讲武德。小伙挑战蒙眼躲瓶子，哎呦我的妈！听着声音肯定是颗好头。手抓脚蛙跳，原谅我笑出了猪叫声。看似无心，实则有意。小姐姐，这也太准了一点吧 Nice。情侣做游戏，不料男的不给力。顾后不顾前。看见老物件就想伸手摸摸质感。好老哦，应该没电吧？应该没有电了吧？这么老的线不可能有电了。大家看一下，哇，这种好老的那种开关了，70、80年代的这种，你看，哇，诶，竟然还有一点反应，这种应该肯定没。你的妈妈没告诉你走楼梯不要看手机吗？打招呼啊！跳得越高，摔得越惨。没有撤退可言。刺激！没事，不要凑热闹，容易误伤。草丛中盛开着火红的花朵，我的心就再次停泊。天空中落下了遍地。外国小哥金箍棒耍得挺溜啊！